Welcome to the BFI London Film Festival. I'm thrilled to be able to speak to director Tsai Ming-liang as part of our Screen Talk series. 大家好. In his early career, Tsai worked in theater and television before emerging as one of the most celebrated Taiwanese post-New Wave directors. Over the decades, he has directed 11 feature films, beginning with Rebels of the Neon Guard in 1992, and has also made several short films as well as gallery-based works. There are various ways to talk about Tsai's work, but what I thought I would try to do is, rather than talking about each of his films in a chronological order, but is to pick a few themes or aspects that recur in his films and base our conversation around them. Thank you, Director Tsai. Good to have you with us. I want to start by asking, what time is it there? 我这边 5点, 傍晚, 因为我也常常去欧洲, 所以, 非常熟悉那边的状态, 早上是什么感觉, 然后我这边的傍晚, 他们可能就不太知道是什么感觉了。 Brought it up because I would like to begin our talk by thinking about the use of time in your work. What I mean by this can be described by mentioning a few ideas that are often discussed in relation to your work, although these are not really absolute, but rather relative concepts, such as long take, slowness, real time, repetition, waiting, disappearing places, memory, and of course, Yi Gang Sheng. 我想我整体的追求应该是一种真实感吧。我对电影的追求，可能慢慢的我会，很可能一开始我就有这个想法，就是怎么样看起来一个电影容易打动人，通常都是因为真实感的问题，就是说人观众有一种处身。 怎么讲，就是说深入其境的感觉，就可是电影同时它也会有一些矛盾心，存在那个矛盾就大家都觉得电影应该是说是在做梦的，不是真实的，可是对我来说，电影应该是可以非常真实的，所以后来可能因为这样子，我就会在那个真实的时间上面去。 做一些思考，比如说我自己本身是剧场出身的，我是学戏剧的，那在舞台上我们只有单面的概念，就是一个镜框，我们不会有很多的镜头的不同的角度，我们在看剧场的时候，并不需要透过剪接，但是这个东西也蛮有趣，就。 它产生一种真实的时间的感觉，可能我也有被剧场影响到，这些关于时间的概念。那整体来说，我就是觉得说，怎么样使到我的电影看起来比较真实？真实很难捕捉，非常困难，只能靠近真实。对我来说，所以我慢慢发展出我的电影在镜头的决定上面，通常都是单一镜头。 不会有很多的角度在来看一件事情或者来看一个人，所以那个长度通常都是真实的一个时间的长度，所以慢慢可能大家就会很注意到我这样的一种风格吧。他刚提到李康生跟时间的概念，我觉得我很幸运可以找到一个演员是他可以。 他可以永远维持一种，怎么讲？我有兴趣拍他的那种状态，所以我觉得非常有趣。是30年下来，我不管我用什么题材拍他，他就是李康生，有一个大部分的是真实的李康生，特别是从外貌来看，从外观来看他的状态，就是这个是。 是我不能改变他的，是一种自然的状态。那一般的电影其实非常忌讳这个感觉，就是说拍一个演员老了没有姿色了
可是我自己觉得说，反而是这个东西让我提供给我很大的乐趣，说我到底可以拍到李康生拍到几岁，我还活着吗？或者他还活着吗？这些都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一直到最终我可以透过电影透过一个镜头，可以怎么样把李康生的改变就是说这个自然的改变给拍下来，这是我觉得说可能因此大家也很因为李康生的关系，特别感觉到我的电影有一种时间的概念在里面。Thinking about your long takes and making a film in real time, I can think of plenty of amazing examples in your films. For instance, the scenes where I love the scenes where like Rawang cares for Lee's like homeless protagonist in I Don't Want to Sleep Alone. There's so much care that we feel, and the final scene, of course, from Stray Dogs, where two characters are just completely transfixed by a mural painting in this abandoned building site. And also, in Days, where like just Kang sits and just sleeps alone in his spare room. So for me, like your approach to this slowness and real time can be considered as a really deliberate political gesture, in that like it urges us to take time to actually see, which is really rare. And could you tell us about sort of how you feel about this as a kind of political gesture? 我觉得包括声音也是，就是说长度里面不只是画面，视觉上的一个必须要去忍耐的同时还有你同时可以在这透过这个长镜头听到现实里面的声音那声音很可能也都非常可以说是很真实的，而且一定有可听之处就有它精彩的那个部分，所以我就会很有信心的给观众看这么长的一个画面那画面本身也是需要有足够的美学的概念，需要有足够的一种氛围来吸引观众，但有时候会超出那种长，超出很多人的忍耐性，甚至有时候我在重看自己在剪接的时候重看这些影像，我也觉得说它 maybe 超长了，可是我总觉得说我就是不要一个非常准确的节奏来服务来因应观众的习惯性，这可能是我一直都在想的问题，就是说作者的位置到底在哪里，当他是一个电影的时候，这个导演的位置到底是在哪里，是应该他是应该提供一个他自己的一个一个视野给观众，而不是来度量观众可以忍耐的那种程度，这是我一直都有的你说他是不是政治的一种政治的企图我觉得说很可能我有一种企图是超越政治的，我总觉得说他是可以观众是可以被教育的或者被训练的去看一个去看一个去更加的有敏感度来看一个东西这个是经过训练和教育的当然都是因为有这样的作品的关系这是我的想法。我是很喜欢美术馆的概念当一幅画放在美术馆的墙壁上的时候每一个人观看它的时间都是不同的，有人可以看得非常久仔细的端详，有人可以看一眼或者拍一张照片就离开了但是你在一个电影院里面，我觉得电影院就是把你聚在一起去观看一个画面你除非你离开那个座位，或者除非你闭上眼睛，你就非要看到那个镜头不可。可是我们长期的电影就把观众训练成一种资讯的吸收并没有自己的
想法的被开发很少有啊，所以我常常在拍电影的时候会想到美术馆的概念。我觉得如果我的镜头再长多一点点，再长哪怕再看多两眼，它都会产生它都会打破你以前所累积出来的那种习惯，啊，就是节奏啦或者讯号啦啊，你突然间发现这个东西很可能是真的，好，这是我的想法。Yeah, you spoke about Yigang Sheng a little bit, but you know, you did speak a lot about the importance of working with Lee, and he has featured in every film, you know, you've made since 1989. Could you tell us more about Lee for us, who might be a bit new to your work, how you met, your working relationship, and how he influenced your work? Yigang Sheng, 最早演我的电影，或者是更早的一个电视，他是一个非常反叛的角色。他在他的第一个电视演的是一个比较坏的反叛的一个高中生。那他接的第一部电影是《青少年哪吒》，是演一个逃学的一个联考生啊，准备要考大学，可他逃走了啊。我是在那种电动玩具店，赌博性的那种电动玩具店的外面遇到他的。他当时正在打工啊，在里面工作啊，我就遇到他，请他来演我的电影。所以蛮特殊的一点是，李康生的外形，好，还有他的某一些气质，有一点点像我的父亲啊。就是沉默寡言这块这个部分，或者他抽烟的一些姿势，都让我联想到我的父亲。我的父亲在我拍《青少年哪吒》第一部电影的时候他就去世，他没来得及看到这部电影啊，所以我可能心理上有一种感觉，觉得说他还蛮像我的父亲的，所以我就有一点舍不得不拍他啊，镜头就一直对着他。但是慢慢的我有一种察觉，就拍摄李康生在后面的几部电影连续拍他电影并不卖座，不是他一个人的关系，可能我的电影的题材我的手法使到他不是市场性的东西。但是呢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感觉是，当时有很多人会劝我不要用李康生，他们觉得总要找一个理由为什么这个电影不卖座，因为他不是一个卖座的演员啊，有劝我，但是我从来没有听进去啊，也没有理会。所以我后来又感觉到我一直在用李康生，其实心理上存着一种反叛的一种态度，因为李康生就不是大家想象中的那种明星啦或者演员啦，李康生本身在表演上面也不是一般的表演的概念啊，所以我他有很多吸引我的部分所以我就可以一直拍他。那当然日子久了我们的关系非常好，就变成有一点像亲人怎么讲，就是说更生活的更靠近，所以我更容易观察到这个人的一个很细微的变化在他的生活里面。我另外想讲一个有趣的事情，我刚开始用李康生拍戏的时候，我刚开始是有一点后悔的，大概拍了几天我就有点后悔，就觉得可能这个演员不适合演戏，这个人不适合演戏，因为他在一个转头的动作里面，非常不自然，我觉得很不自然，有点像机器人，眼睛也不眨一下之类的。我就一直要求他，一直 NG 他，一直要求他。后来，我甚至有一点生气的说，你能不能再自然一点？我就讲他。那他当时就回了我一句话说，我觉得我很自然，这就是我的自然。所以，我有一点被吓到，他回我这句话。后来事后我自己想说，其实我们在镜头前面要求演员所有的表演。是有一种形式的啊，有一种模式的，我们以为那个才会有效果，并不是真实的，
我觉得他那次的我们这样发生这个事情，对我影响很大。我后来就很愿意去跟着不同的演员去看他们平常的样子是什么样子。我就很希望说，在我的荧幕里面，这些演员能够回到他平常的那个样子。所以李康生有一点点在当时是给我有点是当头一棒那种感觉，所以我如果你现在用李康生的角度来看我的电影发展到30年，他其实整个来说就是一种对表演、对电影的一种反叛。我自己还蛮喜欢这个态度的，对我的创作这个事情来说。 Yes, I personally think that makes your film so beautiful, and it's not, you know, you're not trying to use your actors, you know, as a kind of puppet for your own vision, but you just kind of allow them to be themselves. And so it kind of, your film becomes kind of more than, you know, this kind of confined sort of space, which I really personally appreciate. Another almost constant presence in your films is water. Beginning with the flooded flat from Revels of the Neon God, water seems to find a way to occupy your stories. Often there's too much water inside and outside homes, or in the case of the wayward cloud, the lack of water is the issue. Water is a visually striking, powerful force in your work, which makes human matters seem trivial and even sometimes comedic. I would like to hear about the ideas behind this recurring motif. 我记得我在读大学的时候，或者我刚出社会的那段时间，因为都是用房子都是租的，我常常碰到这种问题，比如说房子漏水，每一个房子都会漏水或者马桶塞住了等等等，都有这些问题。所以怎么讲呢？就是说我觉得这个元素又是非常非常普遍普通的，日常的用品，但是你又不能轻忽它，然后我又觉得我们有时候人 也很像植物一样，所有的人都需要水，所有的人都需要水，这个有一点点情爱情的概念或者欲望的概念，很容易联想到一起这个元素，所以我有意无意的都会希望我的电影有水这个元素，做一点点的象征的概念，大概是这样子吧。 我对他的这个问题，有另外一个兴趣是重复这个事情，关于重复，我喜欢重复，因为我觉得生活就是重复的，没有太多东西，就是我们习惯的东西一直在重复，所以我的电影里面可能会重复的出现一个电锅，煮饭的那个电锅，同样那一只会一直重复，或者一个客厅。 好几部电影都用同样一个客厅，当然演员就不要说了，包括我甚至我的那个电影里面在 I Don't Want to Sleep Alone 用了一首卓别林的歌 Chaplin 的歌，我到了那个日子，我还是要再用那个旋律做一个主要的旋律，所以我并不忌讳重复，因为 重复可能会产生新的意义，每一次都是这样子，所以而且我所用的元素通常都是非常日常的，很普通的，我觉得那个可以让我的电影再靠近一点点真实的感觉，大概是这样。基本上这些东西都这些空间，就是存在我们城市里面。 你生活的，不管你在东方西方，你可以找到，现在比较难了，可能都拆掉了，但是也还是会有一些地方可以找到一个很破旧的老戏院，全世界都一样，因为戏院是一个最早的全球化的概念，就是到处都有
大戏院，后来到了七零年代末80年代初的时候，这些戏院全部都被拆掉啊，换成一个 shopping mall。我自己非常喜欢废墟的概念，就是废弃的或者是还没有盖好的房子，我自己特别喜欢在我会多看他们两眼啊，因为我知道说当这个房子盖好之后，它很可能会变得非常丑陋，因为人住进去了，人会把他们弄得很丑陋，或者一个废墟，它可能以前很丑陋，可是现在因为它废弃的，它变得很漂亮，这是我自己个人的一种感觉啦哈，所以我特别喜欢，而且这些东西都隐藏了非常多的记忆在里面，人的生活的记忆在里面，所以我拍电影有一个习惯，就是花很大的时间，很多的时间去找这些地方，生活平常会遇到的，我会记在脑袋里面的，我会常常回去看这些地方，如果我想拍它哦，所以我也有一种感觉是，他们好像都是有生命的这些空间。哦，是一个生命体来的，他们也有他们的经历，他们的他们的心，他们的衰，哦，他们的以前，他们的未来，哦，都有。所以我自己在我的影片里面，这些空间是非常重要的，的一个特别是在构图上面提供非常多好看的构图给我。That leads to my next question. I wanted to ask you about beauty, and you know, these places, and the characters in your films, you know, are not conventionally beautiful, but because you capture them with such an attentive gaze, and you know, you reveal these rich histories and their own grandeur. I think they just make them really special and beautiful. I mean, in Days, for example, you draw out the sublime like qualities of Nong's makeshift kitchen. I love that setting. In one scene also from Days, Lee's face, marked with lines from the therapist table, shines with like human warmth and empathy. I remember you said that no film is more beautiful than the moon. So what does beauty mean to you as a filmmaker? 我没有说过这句，我可能是说我可能是形容月亮是一个很自然的一个美景，就是它很美，就是你可以，如果你会欣赏月亮，你可能也会欣赏我的电影。我觉得每一个媒材都有表现美的一种特殊的能力啊，绘画啦啊，音乐啦啊，甚至表演这个事情，它都有有一个美感的概念在里面。特别是电影啊，它是一个视觉的啊，它是完全视觉的一种美感需要被呈现出来的，就是现在的电影有时候会。我觉得不太好看的原因是因为顾着要叙事哈，要讲故事，所以不太讲究那个美学的概念啊，每一个电影都有他自己独特的美学，每个导演也有他自己审美的角度啊，或者方法啊，或者特质，所以这个东西是很难谈的。我只觉得说，我希望我的影像每一次不管是拍人或者拍景，它都能呈现出来的时候，它可以像一幅画一样比较耐看甚至不做作的耐看，不是那种做作的去修饰的，希望它能够本身那个物件那个空间那个物件在透过摄影机的处理之后，它能够出现一种美感我所有喜欢的电影，我喜欢别人的电影都是因为最吸引我的都是他们自身的美学每一个人，卓别林啊，或者是库布里克啊，或者是约翰福特啦，John Ford 啊，约翰福特
或者是黑泽明啦、啊，哦，或者是小津安二郎啦、啊，他们都有自己属于自己的美学的方式哈、哦，所以这个很难谈。我的美学大概都在我的电影里面呈现出来，大概是这样子。啊，对我来说，每一个导演都有自己的美学的概念，啊、哦，而且是独一无二的，一定是非常独立的。然后那个美学的概念就是完全就是那个导演的内涵的那个部分。我这样讲你明白吗？ Finally, I want to ask you about your relationship to cinema. Movie theaters feature in several of your works, notably All Corners of the World, What Time Is It There, and Goodbye Dragon Inn. We also see scenes of filmmaking in The River and The Wayward Cloud. We sometimes see your characters watching films on TV, whether it's truthful or pornography. Of all your works, arguably the one which pays the most direct homage to cinema, and more specifically, the culture of watching cinema, is Goodbye Dragon Inn, which centers on the final day before an old cinema closes down. This film feels more poignant than ever, as we couldn't go to the cinema for many months due to COVID-19, and also in many parts of the world, the shared time and space of cinema going is sadly disappearing. Could you tell us about your connection to cinema culture? 我可能要站在亚洲人的概念来谈这个问题。我们不管我经历过的那个电影院的黄金时代，电影的黄金时代就是那种全球有各种很大的戏院，然后每一次都是1000多个人会坐满那个戏院的那种盛况，到现在变成电影院藏在一个 shopping mall 里面，提供你有更多的场次、更多的时间可以消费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当然，电影最终还是非常适合、非常需要是在一个黑盒子里面观看的，啊，这是一种很奇怪，有一种仪式性的概念在里面观看电影，啊，但是现在的观看电影可能更增强了一种消费的概念，就大家要。比如说漫威电影、哦、有点像打电动的概念、哦、游戏的概念更多了，所以跟以前是有一些差别的、哦、以前的电影院有一点像一个庙宇的感觉、哦、你只有在傍晚天黑以后才会进去朝圣的、那种概念，现在不是你随时只要你有空你就可以走到一个影厅里面去看那种很现在非常流行的全球化的电影了，所以跟还是有一些差别。那我自己觉得我跟电影的状态非常有趣，是因为我是如果讲被训练是被这种商业片训练的一个导演啊、或者一个观众，以至于到一个导演。我在我年轻的时候看了大量的香港的、美国的的这种 Hollywood style 的这种电影啊，但是后来我并没有变成这种商业的体系，甚至有一点点要脱离它哦，甚至我在拍片制片的概念里面，我也非常有一点想要躲避掉那种工业的概念，我希望能够回到再手工一点点的状态。要不然你就觉得那个电影的那个质的那个部分，创作那个部分你就会被消灭掉，或者会减弱的很严重啊、哦。所以我有一点点像这个家族里面的这个电影界的一个家族里面的一个反叛者吧啊、哦。我刚说叛逆的那个概念啊、哦、像我这种方式在拍电影还可以维持多久我也不知道，但是。我的有生之年应该还是在这个系统里面，我也看商业片的电影，但是我在做电影的时候
我想说我们的关系有一种很暧昧的关系。我想了一下说我的电影的路线应该是在我读大学之后跑来台湾，我从马来西亚跑来台湾读大学，然后因为台湾是一个非常开放的环境当时，所以我开始可以有机会看到非常多欧洲的那种新电影的新浪潮啊，或者是德国新电影、法国新浪潮这些电影，我觉得他们是真正的影响了我创作的路线。那我现在有一种感觉，觉得说有一种有一个可能性是，如果电影在以电影的面向，而不是商业面向来思考电影的话，它还有一种可能性的存在。我认为是在美术馆里面，现在很多当代美术馆，欧洲也好，美国也好，甚至东南亚也好，开始每一个当代美术馆都可能有一个戏院。我觉得这个是可能给个人创作电影的一个机会，也许我的电影是可以往那个方向发展的。 Thank you so much, Director Tsai, okay. for sharing your time with us. Okay, you're welcome. 谢谢，谢谢。